干嘛拦我？你的车不仅没车牌，连个车标都没有，禁止通过。你给我等着！不要啊！我是森林中的布谷鸟，家住在美丽的水。下去来，快过快过！这它多美妙，你要真干嘛拦我？你的车不仅没车牌，连个车标都没有，禁止通过。你给我等着！不要